咋会啊？我有点跟刚睡醒了似的。又放那么多辣椒。那你就少吃呗。我感觉贡菜挺好吃的。扒拉啥呀？我记得不2个鸭脚吗？我吃一个。爱喷吗你？扒拉菜丸子。爱喷不是正常吗？好吃哈。嗯。烤肠，黑胡椒和那个原味。原味。小苹果配大虾。
活珠子啊，有辣的和补香的。敲开一个，然后先喝汤，这汤非常的鲜。然后里边就是一整个鸡蛋。先喝汤，汤可鲜了。哎呀，好香啊！太香。
三文鱼虾仁儿。无骨鸡爪，我这是特辣。